者詹香马台北报道，张瑞佳、隋唐、钟欣桐、贺军翔主演网剧《动物系恋人》呢，日前曝光首支预告，用动物习性与恋爱人格的搭配组合，探讨都市爱情，预计今春上线。张瑞佳在剧中是主动鼓励爱情的狼，与新房中的豹子隋唐互为攻守，贺军翔则扮演稳重忠厚的深情长颈鹿，守护渴望浪漫情的小松鼠钟欣桐。张瑞佳在戏中贯穿30套西装造型，量身定做的戏服展露好身材，但拍摄期间遇上夏天，每天近40度高温下穿全套毛料西装，让他直呼这个总裁实在不好当。这也是他继2005年恶男宅急电后再度与贺军翔合作，和钟欣桐、隋唐则是首度合作，四人同台互相飙戏，也让不少粉丝相当期待。张瑞佳在动物系列人呢中大多以西装造型现身，周子提供动物系列人呢概念海报，张瑞佳、隋唐、钟欣桐、贺军翔、周子提供动物系列人啊，张瑞佳与隋唐配对扮演情侣，周子提供